而不稀奇。男人在他的眼里是小小的东西，有什么了不起？爱情不过是一切普通的事情，男人不稀奇。男人的日子是小小的东西，我有探长，莫问了。今日水准自家可以捞长高啊，咁算唔算一个问题先？南无，你打咩？叫你打咩？咩？唱得唔难听，都唔知唱乜，不如等我唱就好啦。还不是大家自己骗自己，什么娇妻，什么娇媚，还不是男的女的太出息。你要是爱上了他，你就自己走危险。你要是爱上了他，你就喂，俾阿面，啲女人杀你唔关我哋男人事啊！条女嚟嘅，几 high 喎，啱啱沟嘅，恭喜啊！我都恭喜你。什么娇妻，什么娇艳，还不是大家自己骗自己？什么娇妻？哇！原来大哥中意嗰只松毛狗噶，如果我哋帮大哥沟到条女，大哥就唔使去加拿大。根本你就唔使解散啦。